Everybody 跳起来 ！Just Dance 舞力全开2017来喽！今年的版本同时在七个平台上推出，首次登上 PC， 明年还会在 Nintendo Switch 上推出，而且 PS4、Xbox One 与 PC 版可是有中文化的哦。不过说到 PC 版，大家一定会很疑惑，要用什么方式来玩，对吧？有 iOS 或 Android 智慧型手机的玩家，可以下载 Just Dance Controller 这个 App， 将手机变成控制器，来玩 PC 版的 Just Dance 2017。当然 ，PS4、Xbox One 也可以对应，不是一定得要有摄影机才能够玩哦。玩家们在意的曲目方面，游戏光碟里收录了魔力红的新歌 Don't Wanna Know， 西亚的热门歌曲 Cheap Thrills， 经典金曲皇后合唱团的 Don't Stop Me Now 等等40多首歌曲。虽然有这么多歌，但难免会玩腻，这个时候就进入 Just Dance Unlimited 这个付费服务吧。你会发现这边可以玩到从初代到2016年版中选出的200多首歌，而且还会陆续的更新下去哦。游戏模式方面，即使与玩家对战热舞的全球舞池再度回归，自认舞技过人的高手们也可以在影片挑战模式当中将自己最好的表现上传，或者是挑战其他高手的成绩。还有能够挑战自我体力的武力机器、武力任务、挥洒汗水等等模式，让你尽情摇摆哦。